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在上一支视频呢，就有跟大家提到，我非常幸运的在母亲节的前几天拿到了一支 quarterback， 所以这一次的视频呢，就会来给大家开箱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次拿到的是怎么样的一支包包，还会跟大家做一下测评啊，包包的容量，还有放一些上身效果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我们现在就话不多说，立刻开始吧。那我这一次拿到的呢，就是这一支超级可爱、超级美的 Kelly 25。那这个颜色呢叫做 Blue Sapphire 宝石蓝，它配上的呢是银扣，皮质是 Togo 皮。我先给大家拉近一点点，看看这个包包的细节。然后我还会把包包的尺寸呢，还有它的重量都打在屏幕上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大家都知道，爱马仕的包都是手工制作的嘛，所以这个重量还有它的尺寸呢，跟别的 Kelly 25呢未必是一模一样的。那它的重量和尺寸呢都是由我自己量出来的，所以呢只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这个应该是一个很难撞色的颜色吧，在某些角度啊还有光线下看上去呢，其实它有一点像那种 deep blue 那个颜色，或者是午夜蓝那个颜色，而且如果是很暗的时候呢，甚至会觉得它有一点像黑色。那我在 IG 上面呢也找到了一些不同蓝色的对比图，我会把它放在屏幕上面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包包的颜色在镜头里面显得有一点亮，实际上呢在现实生活中它是比较偏暗一点点的，它是那种就比较深比较暗一点的蓝色，就很低调很优雅的感觉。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包包里面是长什么样子的。那它前面呢就是有一个放卡包的位置，那这个呢就是跟 Kelly 28是不一样的。 Kelly 28呢里面就是有2个放卡槽的位置，然后中间呢有个大的分隔，后面呢也是一样有一个有拉链的侧带这样子。那如果大家想知道它的刻印是在哪里的话呢，其实它是在比较后面这个地方的，这个也是跟 Kelly 28的不一样。那一开始呢我也是找不到，因为这个颜色很深，然后我要打开手机的那个手电筒，最后才找了一圈才找到它的刻印是在后面这个地方。那接下来呢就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包包的容量有多少。一开始呢我以为这个是放不下去的，但是后来我试了一下，其实是可以放下去，所以我还蛮惊讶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尺寸的对比，这个是500毫升的，我放下去之后呢，它是可以刚好平放在底部的。那我现在把水瓶拿出来了之后呢，我再放一下日常的用品放进去。这个是爱马仕那个 Calvin Klein 的，然后这个是 LV 的卡包，还有我的车钥匙，就一并放进去了。然后这是我的手机 iPhone X。我觉得我应该换手机了，我这个手机真的已经很旧了。一支口红，还有一支手霜。都可以放进去。然后这个是我的 Gentle Monster 的墨镜，连着这个包装一起放进去呢，也是完全 OK 的。这个包看起来很小，但其实它容量真的是很够。现在感觉呢是比较重的，所以大家如果比较在意这个重量啊，就是不想让肩颈那么大负担的话呢，就是可以把它拿出来，这样子。这样的话呢，包包就会轻非常多了。而且这个 Kelly 的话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两边可以拉开一点点的。我知道很多日本的博主都是这样子背，他们蛮喜欢就是把两边拉出来一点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是可以把这个包包的容量拉得更加大一些。因为一开始呢，它是下面比较宽，然后上面比较窄的嘛，容量呢就是比较限制。但是如果你拉出来一些的话呢，那个放的东西的尺寸呢就可以稍微再大一点点。给大家做一个参考，但是我自己是很少这样子，因为我不太喜欢把这个包包就是把它的皮拉到有一点变形这样。还有这个包包呢也是有这个锁头啊，还有这个钥匙这样子，还有一根可以拆卸的肩带。那这个肩带呢应该就是肩背的话就比较合适，斜背的话呢应该就是会很短，我不太推荐斜背。那接下来呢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包包上身的感觉。那我的身高呢是1.62米，一般我穿的是1Y4码或者是小码。那有时候如果是衣服比较宽松的话呢，我会穿 extra small 或者是2码。我觉得这个尺寸在我身上还蛮刚好的，而且显得很小巧很可爱。而且这个颜色呢，就是无论是搭配一些裙装啊，或者是搭配一些休闲的牛仔裤、T 恤之类的话呢，应该都会很好看的。我觉得这个颜色就是很符合我自己平时的穿衣风格，应该是蛮百搭的一个颜色。那之后呢，我也会在 IG 发更多的穿搭照片给大家看。大家如果还没有关注我的 Instagram 的话呢，也欢迎去关注一下。
那视频的最后呢，就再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25和28的对比。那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呢，之后我也可以再做一个更加详细的25和28的对比。其实在之前的视频里面呢，我也跟大家提到过，28对我来说一直是一个非常完美的尺寸。很多人都觉得28很大，但其实我自己用下来，我是觉得很 OK 的。可能是因为我是圆身子吧，所以虽然我不高，但是我觉得28在我身上没有显得很大。如果是扁身子或者是比较瘦的女生的话呢，28可能对你来说真的是比较大的。但是这个尺寸对我来说一直都是非常刚好的。直到我拿到了25之后呢，我才发现，天呐，25真的比28要小超级多。我觉得这个看起来就像妈妈，然后这个看起来就像女儿一样。所以我现在终于明白，就是为什么这么多人都超级想要 Kelly 25，而且呢，它还可以装得下所有的日常用品。它既是一个很实用的包包，而且呢，它又不重，比28要轻很多。所以之后我觉得我应该还会继续安利我身边的朋友，如果你们已经有28的话呢，就不妨再去拿一只25。我还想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Togo 皮，我这只 Kelly 的28金棕呢，上面的牛颈纹还是蛮多的，特别是后面，我在之前的视频里面也给大家看到过，它的牛颈纹是比较深的，而且还蛮多条的。虽然我自己不是很介意吧，但是我知道有蛮多人都不喜欢有这种牛颈纹，所以大家如果介意的话呢，就一定要在买包之前检查清楚。那这一次我拿到的这一只 Kelly 25呢，它的 Togo 皮就没有牛颈纹了，看起来还蛮干净的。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后面。后面的话看起来还蛮明显的。这一次包包的开箱还有测评就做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别的疑问的话呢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，或者是在 Instagram 私信我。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的话呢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还有订阅我的频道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